记者邱芷柔屏东报道，冷空气南下把中国的空气污染物一同带来，让屏东空气品质频频亮出红灯。今年屏东县政府与屏东市公所合办的跨年晚会以多元文化美丽声音为主体，并特别宣布顾及空污问题及率先做好示范，今年跨年晚会将不释放烟火。屏东县政府文化处表示，这次跨年晚会以多元文化美丽声音为主题，包括 YOYO 家族、方炯斌、原子邦尼、林宗兴、林盈伟、台客电力公司、翁立友等著名艺人轮番登场外，还有屏东县交响乐团、可可堂街舞团、太舞鼓谣传唱、宝林爵士等跨族群团队，并有县府最美丽的声音歌唱大赛得主柯佳慧、张庭凯、陈志玲、董家靖等由职在地好手演出。文化处表示，跨年晚会将由翁立友压轴演唱，并与县长及各界贵宾倒数迎接新年，同时将分区发放跨年红包。跨年晚会将在12月31日晚上7点在公园内的体育馆户外广场，周边的特色市集则从下午4点开始。由于近期空污的问题备受关切，顾及社会整体氛围及率先做好示范，今年县府的跨年晚会将不释放烟火。活动详情可上屏东县政府文化处官网或粉丝专页。